美軍最強坦克 M113 終於亮相了。作為美軍新一代的坦克，外界對它的評價只有一個：猛。與先前的 M1A2 相比， M113 有很大的升级，像什麼動力革命、隐身、三人车组、无人炮塔都是標配。重點還是顛覆地面作戰，逆轉了數十年來主戰坦克重量持續攀升的惡性循環。按照美國的說法，成員可以在 M113 內部安全地操控機器人和無人機，不需要衝在最前線，就跟打遊戲一樣，火力軍都能駕駛 M113 在戰場上逛一圈。那麼美軍為什麼要研發 M113 而不是 M1A2S1 PV4 呢？與之前的艾布拉姆斯相比， M113 有哪些升級？在未来戰場上又能起到什麼作用？在底特律的車展上，美国陆軍首次公開了 M113 的原型車，火力軍心心念念很長的坦克總算是來了。與去年那次油爆琵琶半遮面式的公開不同，這一次美國直接把坦克搬到了展廳，連發動機的模型都擺了出來。按照美國的說法，之所以在民用車展上亮相這款坦克，目的是展示陸軍這段時間的成果，順帶結束商業平台，傳遞軍民融合的研發思路。這一點火力軍不做什麼評價，沒有意義。重點是 M113，不得不說，這一次的美國速度稍微有點快。從2023年9月終止 M1A2S1 PV4 坦克的研發，到2026年1月展示 M113 原型車，一款新坦克只用了1年多一點的時間，稍微有點不講道理。在那麼短的時間內研發一款新坦克，性能有保證嗎？美國終止 M1A2S1 PV4 升級計劃，研發 M113 的原因很簡單，無人機太猛了。烏俄戰爭之上，無論是俄羅斯的 T90M 還是美國的 M1A2，都逃不過被開罐的命運。裝甲後已經不頂用了，你裝甲疊得再厚，坦克頂部的天靈蓋、後面的散熱窗、側面的履帶，在巡飛彈和無人機面前全是漏洞，甚至一個廉價的空投手榴彈，只要落點準，就能讓這坦克瞬間癱瘓。傳統的堆料式防禦已經徹底破產了。如果你不能在无人机靠近之前把它打下來，或者你讓它根本找不到你，疊1萬吨鋼板也是白搭。难受的是 M1A2 的升级計劃就是不斷變胖的過程。1980年初代的 M1 坦克才54吨，机动靈活的像個壯小伙。到了現在的 M1A2S1 PV3， 戰鬥權重直接飆升到了78噸，在極端配置下甚至逼近80噸。這是個什麼概念？這意味着全球絕大多數國家的橋梁，它一上去敲就塌。意味着美軍引以為傲的 C-17運輸機一次只能運1輛，還得小心翼翼。在東歐那種鬆軟的泥沼地，它只要一下路，保準陷進去，最後只能等救援。現在的艾姆拉姆斯已經從那個橫衝直撞的開路先鋒變成了一個富态大叔，裝甲是厚了，戰略機动性和戰術靈活性也不行了。美軍高层認識到，繼續沿着 M1A2S1 PV4 的路徑走下去，只會誕生一款更加笨重、更容易成為活靶子的过时装備。在2023年的时候，美国陆軍科學委員會就說了，兄弟們，別再往上疊裝甲了，再疊下去，這坦克就只能當固定炮台使了。這一刀直接砍在了 M1A2S1 PV4 的大動脈上。第二刀就是戰略轉變，隨着美國將戰略重心轉向印太地區，其裝備體系必須適應該區域的作戰環境。印太地區是什麼環境？大家都很清楚，島嶼、破碎的地形、承載力有限的小碼頭，東南亞那種經不起壓的公路，現役重達78噸的 M1A2S1 PV3， 在這種環境中 ，M1A2 的戰略投送和戰術機動力嚴重不足，只能不斷減肥，滿足分布式作戰和敏捷後勤的要求。第三刀就是技術升級换代。在2022年的时候，通用动力公司的艾布拉姆斯 X 技術驗證車成功展示了混合電驅動、無人炮塔、人工智能輔助決策等一系列前沿技術的整合可能性。概念車沒有投產，但技術已經經過驗證，於是美軍就有了跳過改良，直接研制新坦克的想法。這三刀下來 ，M1A2S1 PV4 直接就被幹掉了，取而代之的就是 M113。与之前的艾布拉姆斯相比 ，M113 並不是簡單的修修補補，而是在艾布拉姆斯 X 的基礎上，圍繞未來戰場核心需求進行了一次創新。
既然要推倒重來，美軍這次拿出來的東西確實讓火力軍直呼離譜。首先就是動力革命，燃气輪機成了歷史。老 M1那個 AGT-1500燃气輪機雖然加速猛，但那是個油老虎，坦克一發動像是在給敵方紅外導彈發請帖。M113直接換上了柴電混合動力系統，省油，航程直接翻倍，後勤連長都要笑醒了。最絕的是，在特定模式下，混合動力允許坦克静默监视和靜默移动。以前坦克在陣地上蹲守，為了維持電子設備運行，發動機得一直轉。現在好了，靠電池組就能維持雷達，空調火控跑個大半天，一點聲音沒有。還有就是靜默移動 ，M113可以利用純電模式，在夜色中悄悄接近敌方陣地，熱信號極低，你以為那是晚風吹過，其實幾台60噸的大寶貝已經頂在你的腰眼上了。防護理念也發生了根本性轉變，從依賴厚重裝甲的硬扛，轉向強調探測、攔截的主動防護。M113則是把 APS 直接長在了骨子裡，炮塔周圍全是相控陣雷達，360度攔截來襲目標，可以說美國陸軍武器傳家寶全上了。配了專門的 R400 MK2 遙控武器站，專門用40毫米榴彈去抓那些烦人的无人机群，甚至還整合了一套标槍，不管是反坦克導彈還是自殺式無人機，只要進入防禦圈，瞬間就被攔截彈打成碎片。不過與之前的 M1A2 相比， M113最直觀的變化還是減肥成功。從 M1A2 S1 PV3 的78噸大幅降低至約60噸，這主要是通過無人炮塔重新設計裝甲結構等手段。以前美軍堅持4人制，車長、炮手、駕駛員、裝填手，理由是裝填手可以在野外幫忙修履帶。但在 M113上，美軍堅持了40年的裝填手這個崗位領了盒飯，取而代之的是自動裝彈機，人少了，炮塔就能做得更小更輕，甚至在某些原型方案裡，3名成員全都排坐，縮在車體最前方的一個超厚裝甲膠囊裡。這種成员艙設計把人和彈藥燃油徹底隔開，哪怕坦克被打成筛子，只要成員艙還在，小伙子們出來還能再戰。這種以人為本的底氣，也就財大气粗的美軍能做到極致。变瘦之後 ，M113的公重比显著提升，戰略空運、海運效率提高，複雜地形的通過能力增強，能利用東亞絕大多數民用基礎設施。更重要的是，混合動力系統大大降低了对燃油補給的依賴。在跨洋過海的補給鏈末端，少喝一口油就能多打1天仗。M113就是為了這種分布式作戰而生的。當然，如果僅僅是以上這些，還不能算是顛覆地面戰場。M113最大的優點其實是信息化與智能化，核心在於它的數字骨幹 MOSA 架構。M113就像你的智能手機一樣，隨時下載新的防禦插件 ，AI 輔助系統會自動幫成員標注哪個目標最危險，甚至能直接指揮周圍的無人機和地面機器人去探路掃雷，比如控制彈簧刀600執行超視距打擊，實現坦克引導無人機的協同作戰模式。在這種體系優勢下，對手還在用望遠鏡找人 ，M113的 AI 已經把目標數據傳給後方的火炮陣地，實現發現及毀滅，縮短發現、決策、打擊周期。據稱可縮短至8秒內，這才是重塑地面戰場。以前的坦克是前沿突擊主力，說白了就是衝在最前面擋子彈、破工事。但在現在的透明戰場上，你再厚的鐵頭也擋不住天上幾百塊錢的小飛機開罐頭。所以美軍給 M113定了新角色，屬於關鍵網絡節點。以後的 M113不再是那個拎着板磚上去肉搏的莽夫，而是一個指揮官。未來的打法是這樣的：坦克還沒露面，成群結隊的無人機、地面偵察機器人已經飛到前面探路排雷，把對面躲在樹林裡的反坦克小組一個個薅出來。等這些低成本耗材把威脅区域肃清的差不多了， M113才会现身。它不需要冲进戰壕，只需要配合戰場傳感系統，在幾公里外精準點名。這種作戰模式的改變，標誌着人類地面戰爭正式進入了信息優勢制霸的下半場。到了這兒，或許會有朋友問火力軍，別人家的新坦克也不是吃素的 ，M113算不算世界最強？對於這點，火力軍只能說 ，M113在理念上確實借鑑了這些先行者，比如 T14的成員格艙化、輕量化，但俄羅斯內工業基礎量產都費勁兒，現在更像是個 PPT 神車。美軍的優勢在於數字化生態和戰爭體系，在未來戰場，這點才是最強的。只是 M113雖然強，火力軍也要客觀地說，路並不好走。美軍原本計劃2032年才敲定，但現在這種情況，
世界各地都不安穩，於是直接提前到了2026年就要測試，不到30個月就要形成戰鬥力，這研發速度挺快的。這就要考慮混合動力可靠嗎？自動裝彈機會不會卡殼？將混合動力、先進 APS、AI 系統、新型材料等眾多高新技術高度集成於一個複雜作戰平台，穩定性和維護性還需要經受嚴格測試。火力軍估計初期大概率會有一堆後勤黑洞等着用錢填，從4個人變3個人，聽起來是進步，但活沒少啊。換履帶誰去幹？日常保養誰動手？1名成員的缺失意味着剩下3個人會很累，並且 M113 效能的最大化高度依賴整個作戰體系的支撐，包括高速安全的戰場網絡、充足的無人僚機、新的訓練大綱和後勤保障體系，這些配套建設能否同步到位，也是一個問題。顛覆性技術往往伴隨着高昂的研發與採購成本，如何在保持先進性的同時控制總成本，避免 F-35等項目超支的問題？在這點上 M113 或許會好一點，且採用快速原型開發、數字化工程，士兵早期參與反饋的敏捷模式，目的就是打破傳統國防項目周期過長、成本失控。在埃布拉姆斯 X 上也已經進行了技術驗證，只是畢竟坦克沒有列裝，具體情況如何之後才知道。而且現在的美国花錢的地方很多，造新核潛艇、6代機，在這種情況下還能出多少錢，在 M113 上還不好說，除非就跟特朗普想的那樣，直接把軍費提到1.5萬億美元。總的來說 ，M113 的出現是美國陸軍對坦克無用論最有力的回擊。它告訴世界，坦克沒死，它只是在進化。通過減肥、黑科技的混動以及無孔不入的 AI， 美軍在2040年的戰場上重新定義了陸戰之王。雖然面前還有供應鏈、預算和技術成熟度這些大山，但 M113 所代表的輕量化、網絡化、智能化方向，已經成了全球裝甲競爭的新天花板。那些還在糾結鋼板厚度的國家，真的要醒醒了。至於 M113 到底能不能像當年的 M1 一樣，在未來的某次危機中再次上演降維打擊的戲碼，它會不會也像那架 F-35B 一樣，在某個角落裡遭遇成長的煩惱？只有時間能給我們答案。好了，這期視頻到這兒就結束了。各位覺得 M113 是世界最強坦克嗎？可以在視頻下方留言，大家一起討論。別忘了點讚關注，我是火力軍，下期見。好的，各位觀眾朋友們，我們頻道一直在聊真實的軍事資訊和武器裝備，後台也經常有朋友問，有沒有值得推薦的入門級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觸到的產品。首先，它的外形還原度做得相當不錯，比例準確。武器上的一些關鍵細節和標識也都有體現，材質也說得過去，拿在手上有不錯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備一定的可动性，对於理解基礎操作原理有一定幫助，讓它不僅是個靜態摆件。綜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來看，價格確實比較親民。對於想入門模型收藏，或者單純想在桌上貼一個擺件的朋友來說，是一個性價比很高的選擇。商品鏈接已經給你們上了，感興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